好，这个时候打，看，在这边只要有1公斤的压力，它就起来了啊。这个压力现在4.5，到上面加油，加油，看看压力高不高啊？好，没问题。好，熄火，熄火。OK， 这块的压力没问题。这是咱们一套的，就是东风龙枪的打压套件啊。这个有一套呢，它的话你就修这个龙枪油漏，它会很简单啊，包括堵头啦这些，以及咱们的压力测量啊，所以说呢，经过咱们的这一套东西测试以后，你将会呢明明白白的维修啊，不会再避免盲目的去换件了。好，包装。来包装的话，把它一搞，哎，一包装 ，OK。好，啊，这给咱们的广西的一个老铁，哎，对，这是广东的一个老铁，把它发走。